别再用前世的理由困住今生的自己。你可能以为说你在还业障，那有时候呢，可能只是走错了方向这样下去的话，只会越还越惨。你是不是也曾经有过这种的感觉那明明说我已经很努力了，然后我也拜佛我也念经甚至我都固定的捐款给慈善团体，但人生怎么还是卡得乱七八糟觉得生活没有重心，感情痛苦，或者说工作很烦心心不知不觉的就非常非常的累。那很多人都会怀疑说是不是我前世欠太多？其实大部分是有累世因缘的纠结，但有时候其实你要知道有时候也不是说真的就还债，而是说你错把孽缘当作恩情来还了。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神探大小事，我是林阿寿。前世呢的确会影响今生，没有错那有些人的确是来弥补累世的过错，但是还是有一种不是你欠太多而是说你误把对方当作恩人一直在那边还不存在的恩情。你要想一下，没有的债要怎么还所以如果说在这种情况下，如果还一直用我欠他我欠他的，我就是欠他的那种心情来过日子你真的会反而真的只会把自己越陷越深然后越过越不快乐那有时候可能会把自己逼上绝境。那当然今生的某些相遇也许是为了报恩有些人可能是为了报仇，但也有一些呢是来让你看清楚像类似说认贼作父的这种真相。首先呢，我跟大家分享第一个故事那曾经就是一个问世的女孩子她的今生很努力很知足，然后也很懂得感恩，但是呢她在感情中却一直受伤，她一直觉得说这是不是因为前世欠了太多的？但有时候是真的是这样子吗？那我看了他前世的因果前世的画面里面呢他是一个长相非常俊秀的一个男孩子，做事情非常有条理那做任何事情都有自己的想法，那也非常非常的上进。那当时呢他的上司常常羞辱他，动不动呢就笑他骂他，会讲一些让他自我怀疑的话，类似说要不是我看得起你，哪有人会用你啊？然后就这样子深深的打击他的自信心。那有时候呢嘴巴说我是为了你好，那实际上呢却是一直的打压他那因为这位官员呢他本身太单纯了以为长官就是真的对他好，然后他还一直自责说我是不是我自己哪里做的不够好如果说我再努力一点呢我再认真一点然后呢我就会更好了。他也常常说服自己说长官虽然讲话很难听，但是他一定都是为了我好，他的才能那么好他的官位也高，所以呢他一定是在为我好。每次觉得委屈的时候，他就会说服自己说是我自己不够好，他才会对我生气，那我只要更听话更努力那就没事了。用一句话来形容他的情况就是被对方卖了，他还跟他说谢谢。这辈子呢，她变成了一个女孩子。这辈子呢，她遇到一个看起来很体贴的男人但是呢，开始交往之后，她发现这个男人非常强的控制欲。虽然他常常说，我很爱你，我是因为太爱你，我才会这样子，我没有你我不行。如果说女孩子受不了对他反抗，她就会说，我只是太爱你了难道我爱你是错吗如果你乖乖让我放心，我还需要这样生气吗她虽然她吓到了，但是她好像也忽然他就认同了他的话没有错，他就是太爱我了。男人呢甚至会骂他笨，让他觉得说我一定是欠他的，这辈子我就是来还债的。然后这些话呢是不是很耳熟？没有错就是前世的那一位长官的语气。然后呢这个女孩子她就误以为说这个是爱就是前世的债。那其实呢只是前世还没有清醒的延续，但其实呢像这个案件的话，并不是说你欠他的我是觉得像这个个案的话，我就觉得说你应该放过自己。很多人来找我的时候呢都会问我说老师，我是不是我这辈子这么的苦，是不是因为我前世欠太多的业债？虽然我常常跟大家分享说因果，所谓的因果报应就是一定有因跟有果，但是我也担心说当我们过得不好的时候，然后就会直接觉得说都是前世的债前世的冤欠所以我今生才会这么的辛苦，这么的痛苦，然后呢我就是活该。有时候就会这样子莫名其妙的不会珍惜自己。但是呢其实也不是这样子的因果不是用来折磨自己的。虽然我知道因果我可能累世做的没那么好，但是我这辈子一定是要想办法让我自己这辈子过得更好那我这辈子过得更好，我可以影响身边的很多人。当然我们没有办法控制说我前世做了什么
么哈，但是可以选择说，我今生要怎么样的生活，不是每一段的缘分都是你应该要委屈你自己，然后去偿还对方的哈。有些只是说，来让你解开心结，然后学会放下，不是因为这样子，然后来困住你的人生，然后呢越活越不开心，然后越来越偏执，然后越来越想不开。其实有时候并不是说真的来还债的哈，只是有时候你会错把孽缘当成恩情，所以这一点是要把它想清楚，然后一定要把它过得清楚的，不是一味的说，我自己就是在还债的，我就是在还业的。你不是活该受苦，只是说你走错了还债的方向。你以为是业力啊，有时候可能是你的心还没有清醒。如果说今生你如果再学不会看清楚这段关系的真实的样子的话哈，然后你可能就没有办法跳出这样子的循环，那当然来世那还会再来重演。像这个女孩子的话，我是觉得说你应该要真心的善待自己，而不是一味的去奉承对方这个男孩子，然后一味的迎合他，然后让自己陷入很痛苦的泥沼里面。你有没有曾经误以为是恩人呢？结果其实是来讨债的经验呢？还是说你也曾经在某个时刻终于清醒了过来，然后放过了自己欢迎在底下留言一起交流分享。接下来呢，我要怎么判断我到底是真的在还债，或者说是认贼作父然后我整理几个像类似那个认贼作父的特征。第一个你明明就很痛，然后你却一直说服自己说我应该这样子比如说你常常会告诉自己我不该生气，是我不好。然后呢，明明对方一直伤害你，然后你却一直觉得说我再好一点，我再忍一点，他就会对我更好，他就不会这样折磨我。然后呢，对方呢从来都不会对你说一声感谢，然后从来不会自省，然后你为他做太多或者是做很多，他却一句说这不是你应该做的吗？他生气的时候你会很怕，然后你反而过来会哄他这样是不对的情绪价值。然后呢，你一直处在被控制或者是不自由的状态下，例如说出门讲话，甚至自己的情绪都要看他的脸色你的决定都要经过对方的同意像是被操控的傀儡一样。用一句话来判断的话，那就是还债是为了了业，但认贼作父是让业力继续的膨胀。试着问自己这两个问题第一个就是我现在这样过让我更像我自己，还是更不像我自己？第二个就是我是在变得更好，还是只是说一直在否定自己？你如果发现答案倾向后者，那可能不是在还债，而是在重复错误那很多人把忍耐、委曲求全当作是修行。但是呢，真正的修行不是让自己变得更麻木变得更无感，而是学会分辨说谁值得我付出，谁只是让我一错再错。你以为是业力呢，其实是心还没有醒过来。你放不下的那个人不是来讨债的，而是来让你学会说什么叫做爱自己。那今生如果没有办法打破循环，那来世还会再相见那所以现在就是最好的时机去解开这个心结。所以呢，不要再问说我是不是欠他的，你该问的是说我还要不要一直委屈自己如果呢你总是让对方的情绪绑架你的心，那这样子的话你可能念再多的经拜再多的佛，那也很难真正的解脱。佛菩萨要我们修的不是一味的忍耐而是觉醒之后活出更有力量的自己。所以呢，从现在开始呢，给自己一个新的信念，只要我们愿意转念就是这辈子最重要的修行。那影片的最后问问大家说你现在的这段关系，你觉得对方是真的爱你，你们一起携手成长，还是觉得说我只是在还债，或者说你只是在勉强自己，让你越来越不像自己？欢迎在底下交流你的想法那以上就是今天这一集内容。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朋友，不要忘记按下订阅跟喜欢，支持我们继续分享更多的善知识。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个主题见，谢谢大家，拜拜。